行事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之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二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经，灵宝其如灵山地，引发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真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迎雷震开雾即毒，天下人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一线，周圆显化在谷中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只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年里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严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今年弘法显神通，舍己造极遮日夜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刺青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起腾风，指望天兵护国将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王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耳刹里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只念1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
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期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引发印证宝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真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引神兵，迎年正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一线，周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下，无影山泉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齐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连蝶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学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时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青铁红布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舍己造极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自清作恶不化大强兵，搭救元人香儿